今仔天气足冷的哦，感谢主啊！这种天气冷吼，伫迄款像较有落雪所在，天气冷就是明年会好呢，咱毋知知无？算讲像讲落雪吼，摆会变水，所以迄款五穀就迄款侪丰收啦吼。啊，天气冷吼就杀菌啦。所以明年吼，大家较健康，因为一寡啥物毋好诶物件，包括家蛇啦、蠓虫啊，拢会死足济。所以明年环境会加足清气，加足健康。所以这天气好，其实是表面上是咱有无爽快，但是对咱是好诶吼。做生意诶人吼，一半日无好，但是先做衫吼，天气好就有生意好做。所以天气好对足济人拢诚好啦吼。咱来看这个路加福音吼，路加福音15章第10到10章吼，要搁请灵妇吼，请灵妇来甲搁读一下，无后壁读倒好袂要紧。我可以念。念嘛变啦。众税吏和罪人都接近耶稣，要听他讲道。法利赛人和文士私下议论说，这个人接待罪人，又同他吃饭。耶稣就用比喻说：你们在中间谁有100只羊，不把这99只撇在旷野，去找那一只失去的羊，直到找到，找着了就欢喜地扛在肩上，回到家里，就请朋友邻舍来说，对他们说：我失去的羊已经找到了，你们要和我一同欢喜。我告诉你们，一个罪人的悔过，在天上也是这样为他欢喜，较为99个不用悔改的义人更为大。或是一个妇人有10块钱失落了1块，岂不点上灯，打扫屋子，细细的找，直到找着了，找着了，就请朋友邻舍来对他们说：我失落的那块钱已经找着了，就和我你们和我一同欢喜。我告诉你们，一个罪人悔改，在神的使者面前也是这样悔改，为他们欢喜。咱开始来看这个看这段圣经吼。这段圣经呢，其实我选到第15章哦，其实耶稣是讲咱的主吼讲3段吼，讲3段，这3段呢有一个拢共款的吼，就是无论是这个失去羊的吼，还是失去钱的，还是失去囝的吼，若找着拢足欢喜的吼。这是3段吼，拢共款的吼。因为我今仔毋是要专门讲这吼，但是我小可讲一点就是讲，其实咱对咱的上帝的明白啊，有时感觉上帝吼，是无这个情绪啦吼，伊也袂欢喜袂悲伤，其实毋对，圣经就讲足欢喜的吼，咱上帝嘛会足欢喜安尼吼，足欢喜的。伫我家己做这个基督徒吼，甲做传道的经验吼，有一项代志吼，我印象足深的吼。就讲咱若做一项迄款上帝欢喜的代志吼，第一，上帝灵会互咱内底有一个喜乐哦。这喜乐吼是真正是一种天顶来，互咱有一种喜乐。搁再来呢，有足实际的祝福。我话这咱逐个拢足实际的祝福。就是讲真正上帝互你祝福，这是足实际吼。搁第三吼，就是讲互你一种永光的盼望。永光的盼望吼，
但你感觉这世间哦，你虽然讲咱毋知咱看这世间足大啊，但你若对上帝遐看吼，世间真正若一粒，那一粒尘土啦。这规个世界哦，真正上帝哦，你迄种你个心哦接近上帝时候，你感觉这世间有够细吼。你感觉伫咧世间去计较遐物件，实在是无啥物价值啊吼，无啥物价值。所以讲咱若果上帝欢喜哦，上帝伫咱的生命内底迄种运行啦，圣性的运行嘛是足实际啦吼，嘛是足实际。所以讲哦，这三段圣经咧，拢有诶，就是讲哦，就是咧讲上帝欢喜啊吼，上帝欢喜吼。咱的主啊咧讲，若果一罪人悔改吼，伊了天使欢喜哦，上帝欢喜，是咱天使欢喜。天使是咱欢喜，因为这样代志是上帝所欢喜啊，所以天使啊为欢喜啊，为欢喜。哦，无共诶咧，前两段甲后壁一段诶无共诶，就是前两段拢找迄款个无找一只羊啦，找一个囡仔啦吼。这拢是物啊，吼，咱讲是物。第三段是人，人毋是用找啊，人哦是安怎用青蛙啊，吼，伊青蛙，吼，伊青蛙，所以有时哦，有哪做爸母的拢会作杂念安尼，但是有当嘛爱禁止家己袂使讲伤济话，因为若果咱的囡仔无青蛙，你啊讲较济话嘛是无较大，讲较济嘛是无效，因为人就是爱青蛙，人毋是吼。毋是迄款毋是你甲讲就有效，这就是咱人。所以咱检查是安怎讲读，因为这龙主浪子回头即段耶稣讲的这个披露啦吼，是著名。咱若想，因爸啦无爱去找啊，因爸是安怎无爱去找呢？吼，因爸是安怎无爱去找？因为去找嘛无效，伊还阁无爱转来你去找嘛是无效啦吼。所以爱靠伊家己亲哦。我今仔日专心要来讲即两段吼，讲即个超吹吼，超吹甲人醒悟吼，这毋是违背的代志，这是拢爱吼，拢爱一方面爱人去超吹，一方面爱人醒悟。咱伫咧讲这个超吹的时候，咱来看我先对这个咱有这个讲段吼，我对这个前言开始讲吼，一下有人伊这是。这罪人吼，咱讲的这其中的这个罪人，咱迄个抽象的吼，迄税吏就对啦，前甲迄个嘛有讲吼，迄个红牧师吼嘛有讲吼，抽象的，这就无问题，这是会使讲罪人啊。但是呢，另外遐罪人就是因就是无咧照迄款照律法吼。咱知影这个犹太人吼，这个法利赛人啊，应该这律法咯已经变啊足复杂的啦吼，所以一寡人啊无咧遵守，包括若要食饭，一定要安怎洗手吼，这个人就无咧遵守的，伊就甲当做迄是罪人吼。但是其实这个罪人毋是咱讲的什物犯啥物罪，毋是特别毋是犯即种罪的，只是讲伊无咧照犹太人吼遐严格吼，的迄个法律吼，迄律法啊吼，来过生活就对啊吼。这就是伫犹太人来讲哦，嘛是安怎讲的？我讲特别讲迄个边缘人，边缘人就是无伫咧咱咱像来演戏哦，无伫咧主角内底吼，咱就讲跑龙套就对啦，吼，是讲讲伊讲路人甲、路人乙啊吼，通地啦，就是无上重要遐人。耶稣呢，因来接近耶稣呢，要听伊讲道，吼，来听伊讲道。所以呢，因就讲耶稣嘛接待这罪人啦，吼，咱做伙食饭安尼吼。所以因就咧批评，但是呢，咱的主呢，就是甲伊回答，吼，甲伊回答。其实伊来这世间就是要超找这人，吼，这是伊的回答，吼，这是伊回答，是要来超找失丧的人，吼。所以我今仔日这个题目呢，定做要超找失丧的人，咱的主呢，讲这比喻吼，讲超侪失踪人吼，这比喻啦吼，超吹吼，超吹，
我伫遮讲吼，我伫遮今仔日主要要讲去3点吼。伫无论是实样的譬如，还是实钱啊吼，实际细囡仔的譬如呢，我讲吼，第一个吼，要操作呢，我讲爱有使命感。我讲是安怎困难呢？哦，我伫遮有遮讲是安怎困难。咱知影一百只鱼汤伊食无简单，知影啦。无咱一百食到99食到，还无9遐分，歹分哦，爱算啊。反正今仔样赶转来一种的时候，爱算看卖啊。哦，我无算胖片，你就毋知影，胖片毋知影。咱知影吼，我伫读新人院，甲咱发展教的人，咱拢足注意讲咱教的几个人，但是真讲咱足少去算外口去，失踪的偌济啊，哦，足少算失踪的。啊，尾拢教的拢欢喜讲啊，咱教的偌济人，要去啊当兵的啊，就足快乐啊。但是足少去算讲外口偌济人是失踪的，偌济人是失踪的。所以呢，我伫遮写讲哦，即种的需要呢，爱定来去算，爱定来反省。如果咱基督徒无反省啊吼，咱的性命是无可能去透视对。去面对一个人失踪是偌可怜，吼，失踪是偌可怜。啊，标志啊边啊吼，这咱嘛捌去啊，咱拜五捌去啊，探访过咧。最近死啊吼，我嘛去啊，互问啊，歹势讲，因为咱种无拖时间无好啊治疗，全无去。啊，讲感冒啦，哦，感冒，因遮冬天多一人无去啦，吼，啊，迄嘛是失踪的，其中嘛是失踪的。我伫搁较少年的时候吼，我若听到人咧办丧事吼，心拢足艰苦，又搁一个人失踪咯吼，尤其伫大西迄段时间，因为拢无信。我听人咧办丧事吼，心拢足艰苦。所以吼，咱若阁无定来反省，咱要去了解讲吼，要去超越世上的人，迄种感觉是无的。哦，因为咱感觉啊，生活好无啊，有头路无啊，健康无啊，哦，较看咱的目睭直接看到拢这，哦，足少无法度用咱的目睭去看到一个人失踪，哦。我定讲哦，我敢讲，一个基督徒甲无基督徒，若徛出来，敢看一张相是应该是看袂出来，应该看袂出来。咱要相信，我这水果啊吼，会甜袂甜哦，应该是看袂出来。哦，你讲食莲雾，会甜袂甜，迄甲品种有关系啊。迄甲品种有关系，若果拢共品种的，共即区份生产的，共即档生产的，会甜袂甜应该看得出来。但是若果拢插做伙，会甜袂甜应该是看袂出来。哦，感冒嘛是啊，哦，感冒嘛是，应该会甜袂甜是看袂出来。往来嘛是啊，好食歹食应该是看袂出来。因为咱人跳到讲外表咱拢看会出来。你甲看相啦，当然甲伊做伙生活袂知影，但是你甲迄一张相，互你猜，哦，这是漂亮讲看袂出来。这失踪无失踪哦，外表是看袂出来，外表是看袂出来。咱如果感觉一个人伊生活袂歹啊，哦，伊真健康啊，哦，感觉嘛是家庭幸福啊，但是呢是失踪的人，迄种可怜呢，只有伫这灵内底。伫性情内底的迄种感动，咱才有法度去体会啦。所以人要有使命。